在上课前，我们今天复习一下上个礼拜六看的那个情况哈。上个礼拜四上个礼拜四看的情况。我可能要每一个问哦，这样比较有效，我觉得。其实应该要每次上课前都要考试的，这样才有用，真的。不考试的话，真的没有那个推动的力量哦。那因为人太多，所以考完我也很没有时间改哦，所以我只好利用那个每次上课前做一个简单的复习哦。就是我们从这边开始好了哈。对对对，上礼拜没来。我可能下次要记说谁上次没有来。上可以吗？可以哈。好，请问这个怎么念？这样，上个礼拜有没有来？有啊。这个怎么念？对对，念得很标准，没有卷舌哦。对对对，这个要感谢那个志平师兄，他特别为我们做的哦。他就是志平师兄，大师兄。呃，锦帆不用了，他已经是很那个是真。请问这个怎么念？下啊。请问这个怎么念？哇，这个这个才是霸，怕对。有上个礼拜四有来哈。这个看不到是不是？这个等一下我看一下。这个让对。这个没有卷舌，炸，炸。写这个大，这个自己这个不对。娘没有呢的音哦，娘啊。接着这位妈的，师傅这位牙，傻法师，这个，OK，最后一个，对啊。过去这位傻，二声哈傻。你真是瞎的。然后对师姐上礼拜有来吗？没关系。这什么？哦，已经很有把握了哈。这个啊，好好。不错不错。跟哈，这是什么？就是你。对，哈，好像看过了。这个对。前世就啊，那好。志平兄不用那个啊，他对。对，就是你。恰，然后这个啊，不对，音调不对，而且没有送气。gi 啊，这个是 gi，第一个字母拼上那个 kiku 变一的音。等一下哦。等一下，我找一下。对，
这个我用写了。这个是解，这个怎么念？啊，耶，对，底下秀，对，秀，哦，底下啊，油，油，然后这个这是师姐，丑，谁回答的？哦，田师兄，我是问后面的事情，真的，这个，这怎么念？唯一，嘿，球，这是球，这个这个破，对，好，大概这样哈，好，大概看起来大家都应该蛮熟了。我们上次最后呢有谈到那个30个字母里面有11个，哦，它会就说在那个拼音的时候，会受前加上加影响的。哦，上次我们特别强调这11个，有没有记下来？有没有把它当那个咒语这样念？卡恰塔巴查啊，卡恰塔巴查这5个，另外还有6个是什么？鼻音的那4个啊，牙牙拿麻，还有一个牙，还有哈，这11个我们要把它跟另外19个呢分开看啊，分开看，在拼音的时候分开看。另外19个呢比较容易啊，它在拼音的时候呢，它就不需要考虑到有没有前加有没有上加的问题，都不需要啊，所以我们必须把它切开哈。哦，这是一个就是我们上次讲的，我讲太快的话跟我讲一下哈，就是卡恰塔巴查啊，还有在记的时候最好记一下，这是3组、第4组、第5组，然后第1组的第4个那第6组的第8组的。这11个这11个受前加上加的影响是怎么会受到什么样的影响呢？我们说
前五组的第三个字母呢，原本都是二声送气，对不对？二声又送气，它如果受影响的话呢，是变不送气，从那个送气音变不送气音。就是说，前加或者只要一个条件成立就可以，或者上加，有前加字母或者上加字母，只要一个条件成立就可以了。它就这五个呢，就会从送气音变不送气音。那这四个鼻音再加上第六组的第四个字母牙呢，如果有前加或者上加，条件一样它是从二声我们说的二声是注音符号的二声二声变四声。那哈的话呢比较特别哈的情况是它没有前加的情况它只有上加，而且上加通常是加上加拉的时候，上加拉的时候，这时候它的音会从原本的哈变成多一个了的音，子音多一个了的音，变成哈拉呵跟了一起发哈拉哈拉那这个跟这个有关的这个本身就有意思这个本身它是天的意思。我们说那个六趣六趣六道有情的六道当中那个天就是这个啦啦或者密咒里面讲的本尊也是这个哈啦然后它跟这个有关我们如果在它后面多一个音节萨的时候呢，加一个萨的时候这个就是拉萨，我们讲西藏的拉萨。为什么中文会翻成拉？其实就是从这个子音了来的。今天如果没有发生这样一个变化的话呢，它照理应该不会翻拉，会翻哈哈萨，对不对？但是我们的中文翻译中拉，可见这个是有受到拉上加的影响子音多了了的音了。所以对于这11个字母，当它当基字的时候基本上来讲就是说，当它有前加或上加的时候这11个会受影响。但是这19个呢是完全不受影响，完全不受前加上加影响以一个最大的组合的音节来看的话，这19个这个是前加这上加。当我们看基字是这19个的其中之一的时候呢，我们不需要在拼音的时候不需要考虑这2个的影响，也不需要考虑在后加的影响。我们现在谈我们先谈现代藏语的情况了。
古代又有点不同。